它不是手的延长吗？我是手，我的手在这里跟你接触了，我这边能做的动作，它就能做。你看，我不是这样拨你，是不是这样子？你如果这样子的话，我是这样拨，我是这样拨你，有没有？我是这样做啊。因为手指那边的力量出来，照样就传上去了。因为我用的是一条线。我空手也是一条线，我拿兵器也是一条线。懂，晓得吗？对，等一下你不是靠手腕在控制，同样一直要线控制。对，懂。如果用的是面，你就不行了。懂，我懂。啊，懂。但你要知道那个灵活性，当然是跟手有差，这是不可能的。手是最灵活的。对啊。对，有皮肤有什么？对，这一把最好。